鸭脆肠，鸭脖，鸭锁骨，鸭舌，还有凤爪。这边切了一个桃子。Hello， 大家好，今天吃的是一些卤味，卤凤爪、鸭舌，这一盘是鸭锁骨、鸭脖，这个是我最爱的鸭脆肠，然后这边切了个桃子。这个是鸭脆肠，它就是很 Q， 很有嚼劲，可以嚼很久。现在下午4点左右，我本来是想这一期一边看《明星大侦探》一边录视频的。我开起来看一下，我明星大侦探都下好了，因为我们家不是现在没有无线了吗？因为我们村里面就是很多人就是撕拉那个电线，就是那个连无线，然后因为太丑了，然后领导就让他们把那个剪掉了，然后我们整个村都没有无线，我们家4G又很慢。信号不好，吃个这个鸭脖，它上面肉很多的。这一块是鸭锁骨，上面肉超多。老东家冠名播出，本节目由随光而变心动所在的 OPPO R17 Pro 独家冠名播出。好吃哎！很久没有吃了。
抖音越玩越嗨，办案脑洞大开。本节目由记录美好生活的抖音短视频 APP 赞助播出。案情真相难辨，考拉正品在线。本节目由全球好物百分百正品的网易考拉赞助播出。两缸四缸随意换，侦探才能去探案。本节目由动力狂野油耗腼腆的凯迪拉克 XT4 赞助播出。每天都玩我是迷，轻松破案没难题。本节目由更多年轻人都在玩的社交推理 APP 我是迷赞助播出。加入芒果 TV 会员，开启最强脑力风暴。问一下你们之前《明星大侦探》那么多期，你们觉得最好看的是哪一期，或者是印象最深的？你怎么会？因为新人就在这里。收工。OPPO R17 Pro 灵动光圈随光变，线索在暗看不见。赵雪人他们家的卤味是比较微微辣的那种。你不喜欢，你就是不太能吃辣，也可以吃的。稍微有一点的话，就是比较好吃。则真凶获胜，其余玩家将所有金条交给真凶。如果抓住真凶，则投票正确的玩家保留金条。侦探若两次都投对，则可额外获得。我看的第一期，《明星大侦探》是恐怖童谣那一期。张若昀，为什么所有人都要骂我呢？为什么所有人都要骂我呢？为什么所有人都要骂我呢？为什么所有人都骂他？鸭舌，我们家不是住在什么鬼叫旁边，只不过这边路过的车会比较多。哦，鸭舌好吃，它鸭舌是有一种油香味在里面的。我觉得这样好爽啊，我又不会很尴尬，我可以边看剧。小白真的是哇，越来越帅了。我第一次看到他演的悄然，有一集他跟方茴告白还是怎样，那个路灯下那个脸色有一点点蜡黄，我还嫌弃过他。少年气好足啊！这什么地方？叫刘纯的 Hello，
有人要传单吗？电视房六折了解一下。这是卢梦传。电视房两百元代金券了解一下，有人吗？嗯，这个是我的房间。卢梦传的花椒味会比较浓一点，但还是可以接受的。零都不知道撒贝宁是那么好笑的一个人。刚才是谁那么嚣张，拿闪电手是叫什么闪光灯偷拍我？是谁偷拍我师父？虽然我师父一句潇洒风流倜傥盛世美颜，但是你也不能偷拍他。有人吗？我已经看到你们偷拍了，有本事做这样偷偷摸摸的事儿就别不好意思站出来，偷拍的时候不是很好意思吗？最后一块那个压锁骨，这里面有人呢。伸个头出来我看看。他在哪儿喊呢？哎，在下面。哦，你们不要动啊，我告诉你们，我都认识你们了，你们都站在原地不要动，等我上来一个个的审问你们。不是，刚才那个人是谁啊？我觉得是一个渔民。原来就是你们这几个人。我们怎么了？刚才是谁偷拍我？是谁？是谁羡慕我的盛世美颜？是谁羡慕我师父的盛世美颜？你是复读机吗？我的名字叫索里翁。撒网，特别像梁琦踩在了。撒网只是我行走江湖的艺名。我的本名叫索里翁，这是我的徒弟韩江雪。艺名叫，对，他叫韩江，不，他叫千山鸟。千山鸟，飞，他叫千山鸟，他的艺名叫鲁鱼。你们两个是附近的渔民。作为一个渔民，我平时最主要的工作就是在江上自拍。所以今天我打鱼的时候在江上打了个盹儿，醒过来之后我习惯性的拿出我的灵动光圈随光变，线索再暗看得见。OPPO R17 Pro 全新拍照手机，准备自拍的时候，忽然我从屏幕的反光里看见我身后的这个岛上，也就是这个位置，有一个闪光灯闪过的影子。凭我多年的经验，我就知道，又有人暗恋我，在后面自作多情的偷拍我。我这么多年行走江湖，被人偷拍无数，我去。
强光灯，你少自作多情了，就是打雷。马上要下雨了，在江上打鱼这么多年，闪电和闪光灯我还是分得出来的。我认为我是个龟还是马呀？什么？不能是龟，不能别自己开车，我还愿意下车，不要开车。我们现在干什么呢？我们现在要找到刚才偷拍我们的人，然后让他把手机里的照片删掉。如果不是他们几个，这里一定还藏着另外的人。你骑着个大鸟飞，这是好捞，好捞，好捞是贵。你怎么搞得跟阿凡达一样，骑着个大鸟飞来飞去？偷拍我的人出来。这是谁啊？不知道啊。这是谁啊？还说没人偷拍，在哪儿啊？我有没有搞错？他拿了个手机。好。我先进去。喂，死了！站着死的。死了。好瘦。别叫，别叫，别叫。哇，老鼠。他身上那是什么？哪里啊？蜘蛛，你看。哦。这样，各位，我们知道为什么突然在我这个板子上拖出了一支笔和一张纸啊。看来这是天意安排我要为今天这件事情做出点什么贡献。嗯，徒弟，帮我拿着鱼篓。收到。好的，师傅。我在这里现场要先记录一些信息，以免稍后遗忘。好的。请那位小孩让一让，我看不见尸体。谢谢。我透过墨迹更看到了白眼。今天2018年11月2日下午18点，在孤岛上有一个无名艺术馆，发现一名男性死者，死因目前不明，但发现有外伤。现场有一些奇怪的变态人士。谁变态？你变态。我们接下来将一一询问。好的。记下来了吗？记下来了。我说了这么多，你怎么只写了三个字？听不懂是什么意思？听不懂是什么意思？写的挺好的。请各位跟随我到楼下，我们把这个案子查看个水落石出。好不想跟你走。你写的这事一点都不靠谱。首先给大家自我道歉。对不起，叫自我介绍。给大家表示一下我的歉意。我和我的徒弟。我们是在江上打鱼，但为什么我会对刚才这个闪光灯如此的反应过度呢？我经常有人暗恋你，偷拍你。是因为确实大家也看出来，虽然作为一个渔民，但我为自己的容颜困扰了很久。太丑了吗？这么多年，我的盛世美颜在江上就像是黑夜中的萤火虫。哎，打牌了他。永远都那么的对三引人注目，了不起。我忧郁的眼神，唏嘘的胡渣子，还有我身上的这件蓑衣都彻底的出卖了我。这位女孩，请你不要这么深情的看着我，因为这种眼神我太熟悉了。所以这么多年受盛世美颜困扰的我，只要有人偷拍，就会引起我的一种逆反心理，以至于到了今天，我变成了一种变态反应。只要我看见闪光灯，我就受不了。你的徒弟跟随你是因为你的盛世美颜吗？不，我的徒弟是在进行一种心理就承受能力的训练。徒弟，请放。不要瞎扎了！你每次说这个话，我的脖子都痒。请把我的衣服脱掉。好的。更衣。哎，哪有从上面拿的？不好意思，师傅，教了你很多次了。要配合我的动作。哎，对。好。对，让它顺着我肩膀自然的滑落。对，有一种随风飘零的感觉。好。好。
他不是穿了个好酷的衣服啊？我想问一下，这节是跟着哪的呀？这是打底的。然后他是跟着他的是吗？对呀、他本来就有这么短。对。那这部分的潮气是因为？这个部分的潮气是因为它不透气。哦。但是总会有一些水分啊。哦，懂了，这个位置总会有些水分。不是，它是从下而上。哦。你看， okay、它是因为下面只沾了水，是蒸汽是往上走。它是一整套的是吗？对。所以最后它会从这渗出来。从。哦。哎呀，我操！这些物理道理跟你讲不明白。哦。好了。所以各位。谁让你把衣服自己脱掉的？我只是让你把我的脱掉，你跟我穿上。别让他穿了，他也累。行了，赶紧换吧，快点的。我给大家介绍一下，我的这位徒弟，其实在今天也是协助我破案的一个非常重要的得力的助手。他将用他的多年在江上打鱼的专业知识，来协助我们查找真凶。这位小姐。屏幕很大，13.5英寸的吧。你管吗？你先说你的话，不要打扰我。在我们破案之前，大家是不是应该先自我介绍一下？好，首先从坐在第三位的这位骑龙少年开始。我穿这个样子还不明显？我是一个发传单的。我没见过发传单，为什么发传单这么没有这么明显吧？我见过，因为我是在一个公园里边。这个衣服是我的战袍，这张脸是你的武器。对，我穿上这身衣服发传单，所有人都会接我的传单。哦，你的传单是什么内容？一般游泳健身时尚造型，买100送100，买300送300，就五折呗。对，你今天到这里来干什么？你们有没有兼职发过传单？谁？我上大学的时候有一次兼职去发过传单。小巴，我遇到这座岛上。你跟刚才我们发现的这个尸体有什么关系吗？你认识这个人吗？我认识的，他非常有名气，我当然认识他。非常有名气？对。为什么我们不认识？是干什么的？你没听说过金香帝吗？他是自媒体是吧？网络上非常有名的一个人，比我还有名。我是盛世美颜啊，不，他是有内涵，他是有内涵的，因为大家只是知道他在网络上非常有名，而且他脑子没什么问题，原来玩的不是一个层次，所以他叫真相帝。对，记一下。下一位是戴墨镜那个，就是你。对，你那么眼巴巴的看着我，这种眼神我很熟悉，请介绍一下你自己。雷神之锤，你也穿传单的？同行啊。发生什么事了？卖鞋的。卖鞋的。白头偕老潮鞋店。我是各位的白月光。我还蓝月亮嘞。每个月的钱都花光的意思是吗？我经营了一家这个潮鞋店，所以我才会这么吵。啊，就会这么吵。然后一般为什么叫？对啊，那你为什么你穿的这么一般？就为什么叫白月光呢？因为我家里面的鞋呀、啊，就差不多每个月。稍等。哎，这时候真的好看。就每个月都会卖光，每个月销量都是王的呢，每个月都卖光，所以叫白月光。这有四一的吗？对的，这有四有，回家店里。好嘞。哎，怎么开始坐上工业了？对不起，这个增高这个是吧？啊，不用。哎，增高的我看。那你是怎么来到这岛上的？坐船来的。你双十一在淘宝上买了两双鞋。
这是应该是卖馄饨的。我还没说我毕业于哪儿，我从小呢是在国外长大的，所以我中文可能会有些不好，所以千万谅解。我们会谅解你。但是我想跟你说，首先我不是个结巴，我毕业于哈哈佛，哈哈佛医学院，我不是个结巴。下一个，有请这个穿围裙的你。我从农村出来的，但是我非常努力地考上了 M 档，没看出来。所以呢，大家都说我档，我是全村的希望何超越。来月报，我叫何超。在我们村能够考上大学的只有我一个人，所以我是全村最优秀的一个年轻人。全村的希望，我现在是一位服务员，主要是在餐厅里面洗碗。接下来，这位女士，你的键盘好像没电，敲了半天什么字符都没敲上去。那跟大家自我介绍一下吧。把你这么简单的话讲得漂亮。你好，你好，我是超有料的。超能写的，欧小编。每当深夜的时候，必须要自拍，才能激发我写公众号的灵感，俗称暗夜女神。找到了另一半。深夜的时候，原来还有人在做着跟我同样的事。在那一瞬间，我们都举起了 OPPO R17 Pro。我们难道那一瞬间都在天涯共此时吗？没看见吗？我现在还有五分钟，我不能跟你们多聊了，马上就要发稿。请问你是？是一个梦想着10万加的公众号的写手，所以我随时都要带着。你看我的4、5、6、7、8个充电宝，然后手机、电脑不能断电，我随时都要发文赶稿。对，然后你们先聊着。好了，下一个。我是个儿科医生，我是江湖人称妙手哄孩儿。小孩必好，就靠的是这个。小孩5秒之内要哭，我就拿这个逗他。你怎么称呼？张医生。张医生。接下来我想大概梳理一下死者。被我们发现的时间是6:45左右，在我们发现他的时候，应该已经死亡一段时间了。谁第一个来到岛上？还是从刚才的顺序开始吧。我是2点钟坐船，然后在船上大概睡了一觉。好啦，我吃完了。